大家好，欢迎收看形影不离。平时开车上下班，周末来趟自驾游，很多人都正在过着这种忙里偷闲、痛并快乐的生活。今天咱们把自驾的车换成飞机，您能想象得出会变成什么样子吗？有这么一帮土豪老炮们，平日里开着飞机上下班，每到周六早上，他们自驾几十架飞机，只是为了去附近的机场吃早餐。咱们自驾的是车，可人家呢是飞机。看到这里，您千万别喷，这绝对是真实存在的。Bruce Creek 位于美国佛罗里达州的一座美丽乡村，在这里，飞机真的已经把汽车完全取代了。大明星汤姆·克鲁斯和前妻妮可·基德曼在拍摄《雷霆壮志》的时候就是住在这里。这座小村庄曾是美国二战时期海军的机场，1946年被弃用，1970年代以后开始有开发商介入开发。如今这里已经拥有了5000名永久居民。村中的滑行道将全村各处的1500个家庭和700个机库与机场跑道相连。每天早上，村民们从家里开着飞机就可以直接去上班了。目前，村里的业主委员会拥有和经营着这座全美最大的私人机场。机场只允许村民使用，并不对外开放。村里共拥有单引擎、多引擎、喷气机和直升机等数百架。其实这里的村民并不都是特有钱，其中很多是中产阶级，有退休的飞行员和空管人员，还有商人、律师、医生等各行各业的飞行爱好者。他们的年龄大多在45至65岁之间。不得不说的是，这帮老炮们最狠的就是自己攒飞机，攒好了亲自试驾，比改装车可刺激多了。面对村里这些酷爱飞行的老炮们，我们不禁感叹，虽然已经退休，但他们仍将兴趣玩到极致。全世界都在微笑着看着他们继续挑战极限。目前，美国大概有600多个飞行社区，其中的这座美丽乡村是世界上规模最大、最全面的。来次旅行长一点知识，下期内容更精彩，敬请关注形影不离。